可真是跟你们没整了。今天凤姐说要做个刀削面，好家伙，我跑2趟中药局。我这不先给你们做个正宗的鸡翅刀削面吗？以前在家我都配不齐这么多料。你让我们吃面呢，还吃中药啊？这还有。你们就托我福了吧，能吃到正宗的鸡翅刀削面。开整，都啥呀？这里洋葱、大葱、大蒜、胡萝卜，把香菜下里，油要香。把我这泡过水的中药搭到里面，拿出这种状态把它捞出来，这不能扔啊，一会儿还得有用。这油挺香啊！小火炸料油，中火炸牛肉。哎呦我，这个鸡翅吃也这么大吗？比这还大，郫县豆瓣缸里。这么多辣椒，我们鸡西就是辣汤刀削面，远近闻名啊。最后的调料放里。这料吃不了都冻，想吃的时候随时拿来煮。帮我把备的菜拿来呗，浇点进辣油。哎呀，太可以了！牛肉倒里边，把料渣放里面熬吧，然后就可以削面了。这根没进去，真行啊！我去，必须行啊！主角搁这儿呢，你们能不能别抢戏了？每个机器人都会吧？这碗给老板。我知道，我就是给超哥的。哎我操，你俩呀，我真醉了！没想到我真成功了。哎呦，再来辣汤！来，给你捞勺这全汤的，谢谢凤姐。哎呀，太像样了好，这是啥吃法？这是拌汤是吧？对，要过下汤，它会吃，它吃出我们机器人的这个味道更纯正了。凤姐拌这菜也不错呀。我的天，这结果不咸呐？甜辣的，一点不咸，大口倒。最好吃的是这豆泡，精华搁这儿呢。咱汤全在那豆泡里，你舀倒一嘴。哎呦，我真没寻思，一个鸡翅刀削面这么多讲究。我们机器人啥会吃？赶明儿咱再招个山西的，拍一支对比。行，真行。你先给自己招个老板娘吧。山西的会刀削面的。快来看，做早饭呐？中午饭，建立一个好老板人设，给你们也做顿饭。你做我们干啥呀？你们就好好上班就行了。啊，不用，反常必有妖哦，我看他不对劲儿。我看也是。哪儿那么多话呀？先上班去吧。这不是要裁人吗？满满一大桌子，按大西菜标准备的菜。剩下油继续炸。溜肉段一出锅，再拌个凉菜，马上开饭。我这小次我投对了，完事儿。溜肉段、锅包肉、香盆鱼香肉丝，必备地三鲜，西红柿炒鸡蛋，这感觉不就来了？来吧，开饭了！完事儿呢，拿。我是如何在你们厨艺内卷的夹缝中杀出一条血光之道？哎呦，干啥呀，姐呀？我抢勺抢不着了。你别光吃肉，你来点凉菜吧。不愿意吃素啊，就愿意焖头糟肉，咋样？没事，你也是个主子，没白拍。什么叫野呀？什么？展示一下这茄盒，让我拍一下。他是茄盒跟谁学？跟我学的。跟谁学的？说过这玩意儿吗？说过。你这是主打一个一吃一个不吱声呗？没吃真整。这是嘴吗？这是黑洞。这锅包啊，闻着都呛鼻子。有我人蒸水了，还有你真香。确实成功，你们赶紧抓紧找对象，结婚那天我给你们颠勺去。哎呦，你可真能整！我们结婚就吃盒饭，都不让大家知道。来，凤姐，来过来，来，我问问你，这有你干的事吧？泡这老些大白豆。又来，我这真不是我。哎呦我这小姿势！你看冰箱里有一堆猪蹄子，就把这泡上。今天我露一手，谁都别跟我抢。哎呀，快点！哇，这老些，你直接拿火燎不行吗？不行，做老妈蹄花切记不能用火燎，要不它表面发火。拿高压锅压呀？对，经过实际研究，咱拿高压锅也能压出白汤的。关键你真是一点不留啊！2锅压半小时下班走。靠它做白汤呗。
呗。不是，蹄子本身它就出外滩。我都学会了。啊，还没完事儿呢，我再去给你调个蘸料去。嗨妈呀！可以，葱花香菜、蒜、小米辣，搁点葱鲜鲜，来点香油。昂仔这手艺越来越像厨子了。妈呀！白芸豆放里再压一回，然后咱就开始。哎呦我昂仔今天像样呢！哇塞，太漂亮了！来猪蹄了吧？猪蹄子。哇！哎呦！不是很。哎呦我去，这骨头掉了，真烂乎哈！老妈猪蹄就得这样，看着猪八戒吃人参果了。哎，这猪蹄子好喝啊！咋缩了成骨头了？我把这骨头全拆出来了，就剩皮了。老妈这么蹄花吃，香！哎呦！哎呦我！哎呦我！哎呦，这么吃过瘾呐？这么吃香啊！怎么样？我这高压锅架子我一点毛没有啊，一点毛病，这跟上次那种煮4个小时一模一样的打。一点不差事儿。今天真行，他这口水鸡整的也不错。来一会儿，你们先吃着啊，我去整面，还有面。流口水啊！不错，再行。面好了，面好了，我吃口面。哇，哎，真的，你这干啥呢？怼豆，对豆儿，这借鉴豌杂面做的。哎呦我天哪！没有豌杂。哦，这么滋儿啊！看看，哎呦我嘎嘎的。昂仔今天真是洋巴了，你们都跟昂仔学学，你看看人家这工作态度，这叫标兵标杆儿，这是。能不能比点正经的，比点业绩不好吗？那你得提离职，你比他还早走的，现在就走。躲了害事呢，啥呀？不做饭吗？又洗上梨了又。这是佐料，做饭用的。今天吃梨汁烤肉，我没听错吧？今天中午我不吃啊。我就让厨艺让你们心服口服。人家老板靠这配方都在北京买团购法了，这要不好吃，我告诉你，不是梨汁烤肉，你这是梨汁烤肉。绝对能炒。OK， 你看这汁儿，哎呦我漂亮，多放点没毛病。香油少放啊，来点黑胡椒粉，正常放姜也行。把我这准备好的梨汁倒里。哎呦我，洋葱辣椒，这玩意儿你最配的就是牛肉，我跟你说。哎，它像冷面的那个冰碴。哎呦我，你轻点甩。最配的就是牛肉，这叫梨汁牛肉。鸡翅、五花肉、牛胸口，这还有点小羊排。小羊排呀。还用这个菠萝去给你们整个蘸料，黄冰糖、菠萝搁里头提鲜，这是蒜和姜搁里头。这个蘸料就烤肉店里秘诀，精不精致？你饭做的挺精致，关键你人也得挺精致啊。哎呦我，好了，来你再尝尝吧。你能尝吧？真的吗？有真香味儿。对，你就这么蘸，嘎嘎香。好嫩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都是水果味儿？可以啊。真的吗？怎么样？我就说我能成功，嘎嘎的。朋友们，这家真可以尝试啊，真行啊！我这个配方你就吃去吧，我跟你说，百吃不厌。这羊排，你先吃这个。怎么着？你说至不至于我了？不刚啊。给你整个牛肉拌，牛肉码上，多码点，来个溏心蛋，哎呀，撒点苏子叶，倒点照烧汁儿，就近给你的。我的天！想在看着主子跟着使劲，不一样。以后你俩跟我混，你跑我这挖墙角来了？你也跟我混。